来念台语囡仔歌。草头一寸钉，草头的一寸钉，扛去妈祖经，妈祖咧无闲，扛去观音亭，观音妈面笑笑，扛去大众庙，大众庙面乌乌，扛去草仔埔，草仔埔草长长，扛去番薯园。番薯园骨松松，扛去爆米香。华语解释：台语儿歌《蜡力头一寸钉子》。蜡力头的一寸钉子扛去妈祖庙，妈祖在忙扛去观音亭，观音菩萨脸笑笑，扛去大众庙，大众爷脸黑黑扛去草坪，草坪草长长的。扛去地瓜园，地瓜园觉得松松的。扛去爆米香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